明明是小青龙汤症，为什么有的病人用了会长口腔溃疡呢？我们临诊看病的时候发现，有些病人仔细问来结合舌脉判断的是小青龙汤症，但是用上小青龙汤以后病人出现口腔溃疡。我在这里告诉大家，小青龙汤是表里双解的一个药，在表能够发汗驱邪，在里能够温化寒痰，还能兼补津液，降逆化痰。但是你要虚症的人用了，就会出一些更虚的表现。前面说到的小青龙汤用上以后出现口腔溃疡，就是因为这些病人本来可能有口腔小溃疡，局部是一个虚症。虚症的时候，张仲景禁止发汗，尤其禁止用麻黄类药来发汗。所以用了小青龙汤，里边有麻黄配桂枝，它会发散更上津液，加重虚症，病人就受不了。所以要是在临床中出现用小青龙汤的时候，病人口腔溃疡，说明你这个方证思路有问题，应该重新辩证。我讲的知识对大家有用处吗？谢谢。